易建联和周琦相比，谁更出色？网友热议一针见血，易建联和周琦相比，谁更出色？网友热议一针见血的指出，易建联技术比较全面，得分手段多，能背身单打，也能中远投，有一定护框能力，典型的45号摇摆人。只是他篮下单打碰到黑又硬效率会急剧降低，拉出来投又不够稳定，打5号位篮下经常被突成筛子，所以广东队大外援不好找，就是这个原因。找个傻大个篮下会太挤，找个布泽尔这样中投神准的内线又没保障，最好找个防守能护住篮下，进攻又能拉出去投的大外，貌似周琦比较符合。今年刚引进的莫里斯技术特点应该比较符合，但不知道他状态还剩多少。周琦目前来看有效进攻手段不多，主要靠空切、三分和二次进攻，篮下硬挤顶不动，防守端对方高大内线落位了也是没什么办法。总的来说，必须要队友协防效果才好，手臂够长下手，擅长突破球队的噩梦，超级盖帽手，技术上来讲两人能够比较好的互补，希望明年世界杯和后年奥运会两人能合作无间。目前周琦三分比阿联准，防守覆盖比阿联好，其他的都还不如阿联，但差距都算大，而且正在缩小。早期的阿联比王治郅、周琦能顶一点，现在比王哲林能顶一些，不是一点了。哈达迪不是纯体重比韩德君大，只是肌肉维度厚实，力量能均匀集中到一处，体脂含量控制得好，不是五花肉。周琦防守潜力明显更好，但不见得现在防守就比易帝好，两个现在防守其实差不多。进攻上讲，易帝这么多年也就跳投和被转身投篮用的比较成熟，其他原地踏步，比如内线强打能用但很一般，一直不明白易帝为何没开发出勾手。只看内线被打一臂未必有王哲林好，周德华现在除了三分篮没看到有比较成熟的进攻手段。对此大家怎么看？